在最新一期的《快乐大本营》中，蓝盈盈现场来了一段自弹自唱，她弹着尤克里里，唱着《慢慢喜欢你》，唱出了甜蜜的恋爱感觉。网友大赞：“小姐姐唱得太好听了。”妈，不然怎么一直牵我的手不放？你说你好想带我回去你的家。像绿瓦红砖柳树和青苔，过去和现在都一个样。你说你也会这样。慢慢喜欢你，慢慢的亲你，慢慢的陪你，慢慢的老去，因为慢慢就是最好的缘。